红瓦绿树，碧海蓝天，海天相接，湛蓝的天与湛蓝的海勾勒出一条优美的若隐若现的天际线。美丽的城市孕育出优秀的企业。成立于1995年的青岛森利达包装有限公司，是一家专业生产复合软包装产品的企业。公司坐落于风景优美、交通便利的第9个国家级经济新区——青岛西海岸新区。公司紧邻青兰高速，距离青岛胶东国际机场仅有50分钟车程。公司新厂区位于董家口港与青岛港之间，两边车程均不超过1个小时，距离青岛西站仅有10分钟路程。公路运输、铁路运输、海运、空运等交通便利。经过近30年的发展，目前我公司4个厂区现共有职工150余人，总占地面积100多亩，总建筑面积近10万平方米，2021年总产值近1.5亿元。多年来，我们以向业界奉献优质包装产品为己任，热诚服务，努力开拓。公司先后与百盛餐饮集团、KFC、鼎鑫集团、康师傅、海底捞、百草味、金麦郎、凤翔食品、龙大美食、康大集团等众多国内知名企业建立起合作关系。我们与客户分享工艺水平的提升以及成本控制上取得的成果，深得客户信赖。公司在稳定发展国内市场的同时，积极开拓海外市场，通过总公司旗下的外贸公司青岛森利达进出口有限公司，将我们的产品远销日本、美国、德国、加拿大、澳大利亚等10多个国家，成为国内外众多知名企业指定的包装袋供应商。2020年，公司斥资1.5亿，在青岛西海岸新区六旺镇投建新工厂。新厂占地面积52亩，总建筑面积4万余平米，成立青岛海川新材料科技有限公司。新公司拥有符合行业标准的10万级净化车间，主要生产药用包装膜袋和药用 PTP 铝箔及食品复合软包装产品。公司规划2200平米的地级药用包装生产车间。在森利达全新打造的 GMP 无尘车间，细节是个动词。从进入车间开始，细节就伴随着每个生产环节。进入食品包装车间，需首先更换统一配发的防静电洁净工装鞋，再换上经过紫外线杀毒的洁净工作服，用除尘粘滚清除掉衣服上的毛发及其他附着物，然后经过风林通道去除身上的浮尘后进入车间。而进入药品包装车间，首先需要经过一更，将个人的外衣脱掉，洗手消毒后进入二更，换好医疗级别的连体洁净防护服，才能进入无尘洁净药包车间。只有专注于细节里面的细节，我们才会如此与众不同。我公司现有8至10色高速电子轴凹版印刷机6台，其中药用铝箔印刷机1台，数控高速复合机6台，数控剪品分切机9台，多功能三边锋拉链制带机、8边锋、中锋等各种型号制带设备20余台，目前可实现每天生产模卷20吨，生产包装袋200万只。森利达拥有处于行业领先水平的 C 级检测室及200余平米万级实验室，配套透湿透氧检测仪、气象色谱仪、铝箔耐破度检测仪、针孔检测仪、摩擦系数测定仪、电子拉力机等多台药用包装、食品复合软包装检测设备。青岛海川新材料科技有限公司目前是全青岛市首家，也是唯一一家药用包装生产企业，填补了我市此项产业板块的空白。正式投产后，单此药用包装板块预计可实现年产值近1亿元。真诚赢得信任，
努力成就梦想。用心包装世界是我们的愿景，用包装改变世界是我们的使命，为客户创造价值是我们的核心理念，用行动造福社会是我们努力的方向。而今我们站在一个新的起点上，继续用我们的热诚和努力，与国内外的优秀客户一起携手共进，合作共赢，共筑新的辉煌。